妈拢知，无咱想看卖，以后人细你细到吃歹。玩笑的人吗？哎呦，啊，那你今年几岁了？母胎单身几岁了？22还好吧？有没有更多的？有没有更多的？这边有个40的吗？哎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康普脸。OK， 那我叫你阿康好吗？说来继续关呢。上红问的阿康。阿妈一位，上红脸。华夏该吹蕊。阿康啊，你过来，阿妈来甲你问，你已经是十岁，哪会拢无到过任何一个女人？你若是再好的师傅娘，是个亲像媳妇的彼种，阿妈拢知，无咱想看卖，以后人生。要吃饱哦，还是啦，哦是。
是他爹地啊。骑车载我的故事。这首歌曲其实是在他载我的时候，我在他的后座啊哼哼唱唱就写出来的。你们也知道我蛮有才华的，不好意思。那马上来带来这首歌曲。微微的风吹在我们脸上，我下巴靠在你肩膀，抱着你认真听你说话。后大声喊，你看前面啊，不要别回头，别跟我说话，牵扯你这样危险的。阿伟，怎么又是你啊？我古拉拉华，不用你讲，我知道了。阿伟，你没带钱，警察先生你也没有打。来传送幸福跟爱，好吗？这首歌《月老之歌》送给大家。